喂，小心不好了，你的素颜照被公开。什么？你就是那个最美校花星九儿？化了妆还是有点人模狗样的嘛？原来是你公开的，你化了妆都没有化成灰好看。反正你就是地里的老黄牛，又老又丑。那你现在像什么？池塘里的癞蛤蟆，除了丑还爱呱呱叫。你有本事和我 PK， 输了退出校花舞蹈比赛。看我不打的你满地找牙。Round one。今夜星洞洞，你会和我抱拥；外星洞洞，你会张开我的笑容。Give me security. Round two。太多动作，想不出的回头，可太多春秋会不能相拥。还没到开满花，却看见天边一片点点红。你这样的还最美校花，最美丑小鸭差不多。维哥，嫂子跳舞可真厉害，我认定她。我的耳朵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我女儿考了100分。这些声音，莫非是别人的心声？哇，小新，你这件衣服好漂亮啊！谢谢。哎，诗珊，你这套衣服和小新前几天的好像啊！啊，我怎么没见小新穿过？这可是我压箱底的衣服，我穿的可比你好看多了。这个包包的仿版我明天就要，下次给我发过来。好的，珊姐。你这个包包好像是小新朋友圈同款。是吗？这个包包我可买了好久了，可能是小新想学我吧。我先用，那就是我的。我就是让大家觉得你在模仿我，还不如我。好一个贼喊捉贼！女神，我是你找女神，还真是个舔狗。我处处比她优秀，凭什么她要压我一头？我就是要慢慢代替她。既然你这么想替代我，那这次的比赛你替我去吧。算你有自知之明。反正啊，你会的舞蹈我都会。谁告诉你是舞蹈比赛了？这次我报名的是舞法比赛。你。你就是那个穿着奇装异服的汉服社社长星九儿，对呀、啊，看起来也很一般嘛。啊，你敢不敢和我们劲舞团比比？输了的团自动解散。真是癞蛤蟆打哈欠，好大的口气啊！我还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上次输给我们的矮子社团。上次那是意外，这次让你输的连你亲妈都不认识，把合同签了。这又是什么？怎么怕了？签就签，谁怕谁啊？这次你输定了。Love one。我想邀请你坐上我的野摩托，我愿意带你喝酒吃肉再唱歌。我的野摩托虽然有点破，别前进，你会爱上它带来的快乐。Round two。跳得好又怎样？别忘了，刚刚你签的可是自动比赛条款。那你还是好好看看我刚刚签的是什么吧。怎么可能？我的眼睛。10年、30年，这些数字，莫非是生命值？你从天上降落。好帅啊！3天。我看到你只能活3天了，这是最新的发展方式吗？不是，是有意思。哎，这么帅，怎么会只能活3天呢？不行，我得救他。果然，短命和撩妹有关。你这样对得起我和肚子里的宝宝吗？渣男！你们认识吗？现在不就认识了吗？啊？怎么还是3天？难道和撩妹无关？就剩2天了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不要玩手机啦，手机辐射很伤人的。那你要我干嘛？你看书吧。还剩1天了，不知道到底会发生什么。没事，有你陪着我就好了。就随着慢慢的风慢慢走牵着你的手。头上的数字怎么变成60年了？当然是你救我。
你就是心眼儿。对啊，就凭你还想跟我抢出道呢？我可是内定的，你简直是痴心妄想。你几天没刷牙了，这么大的口气，真是小母牛坐火箭，牛不上天了。你有本事比划比划，那个屏幕面前的讽刺口才吧，怎么样？你就谁怕谁啊？Round one. What's up? 我操，这都行？怎么样，认输吧？你比我呀，可是差太远。你刚刚我只是没有发挥出我真正的实力，现在就让你见识一下我的厉害。那誓言已是命中最美的相见，别人间笑容更是比你的。我赢了，谢谢大家。我是一个丑物，就你这臭泥鳅还想参加汉服直播大赛，你还我笔记。咦，恶心死了，我呸。这是猫，你醒了。是你救了小黑，小黑要报答你。我好像变美了耶。怎么了？小黑饿了，想吃。早就给你准备好了。我又变漂亮了。小黑马上就要舞蹈直播比赛了，帮帮我吧。可是我……求求你了。那好吧。谢谢。哇，谢谢小黑，去比赛了，拜拜。谢谢小黑，我得了第一。我是风雨中的温柔，一个人慢慢走。其实猫爪就是你的意思，如果想见我，你去哪里找我？在哪啊，小黑？小新你好。这是小黑的声音。这是庆祝你获得第一名的礼物。哇，小黑的礼物也太棒了吧！这呆萌的外观太适合女生了，妥妥的颜值担当，女生开出去肯定回头率满满。小黑你在哪儿啊？我一直都在你身边，并且以后也会一直陪着你。你就是那个敢抢我男神的狐狸精星九儿。男神识相点，赶紧把和男神共舞的名额让出来，不然有你好看。哼，我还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一个又丑又没本事的小舔狗。你这种货色可真是比我奶奶炖的鸡腿还烂。你有本事我们来比试比试，谁输了谁就让出共舞名额。哼，臭泥鳅沾点海水还真以为自己是海鲜了，我现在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 Round one. 还好我提前摸透了你的套路，这早有准备。 Round two. 认输吧，看不出来有两把刷子吗？刚刚那个只是热身，现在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台下一曲离乱，扑歌声四方，安倍思君引见雪落凝寒。你这次我不光要抢你的名额，你的男神我也抢定了。男神你放心吧，这次我让星九儿赢了，和你共舞的就是他。喂，小新，我给你准备了个惊喜。惊喜？这里已经被我们征用了，识相点干净了。我的师哥是个屁，赶紧滚！你们俩什么流氓，欺负小女孩？你算哪根葱？我们动漫社的事情能轮到你来管吗？瞧我这记性，又把你当人了。杜甫都有脑，你却没有。当年只是意外，有本事再比划比划。来又来，看我不把你按在地上摩擦。呀，又要画汉服跳舞。这次呢，只能按照我们的规矩来。你只能穿动漫服。谁怕谁啊？给我一点时间准备。好啊，看我不让你这汉服社长颜面扫地。不会吧，我一件洛丽塔都没有。明天就要比赛了，这个怎么办呀？
喂，丽丽，小心我放在桌子上的盒子，你看见了吗？桌上，看见了，这是新款超级难买，我想你换个风格，你猜它是什么？不会是洛丽塔吧？啊，你可真聪明，快去试试。哇，这也太可爱了，丽丽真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有了这个，我这次赢定了。对了，是不是天猫喵妈买的？现在点这里还能抢60亿的消费券，太优惠了吧？而且还能满200减30，我还赶紧去多买几件。Round one， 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喵。爱的笑脸刺伤我的心田，掀遍了门前几整片花园。你欺负我吗？认输吧，你这辈子最高光的时刻就是和我 PK。 你社长，视频拍了吗？看不是社长加入我们动漫社，这下就好气他。